陈先生，请问你有鼻塞吗？有，多久了？应该2-3年了。2-3年。对。好，那现在鼻塞吗？坐着就容易塞，走动就不会塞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对。好，那我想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。我们是没有看到笔法下陷，但是我们试看看笔书面，来放到笔腔。好，请你再吸一口气，大力一点。有改善吗？有恭喜，太棒了！有真的，从0到10，你觉得它加了多少的量？我觉得应该有加了至少5哦。哇，太棒，好棒，好棒！能够帮到你，真的太棒了。它是撑开哪里啊？笔法这个位置叫笔法，也没有撑开，它把它维持住，撑住。对，有好太棒了！好，那帮我推广一下哦。影片可以就用哈。可以。好，谢谢。